大家好，我是胶东小王。前几天回收了一台小天鹅的变频空调，因为这个空调1个月需要加2次氟，所以用户不要了，就回收回来了。经过打压检漏以后，室内外机都不漏氟，是连接管漏氟。因为这个连接管用的是铝管，可能用户买的二手空调用了1、2年以后，这个铝管开始漏氟了，表面看不出来，所以用户就把它处理掉了，重新买了个新的。确定内外机都不漏以后，现在准备连接上管路，然后抽真空加氟，测试一下空调有没有其他的问题。如果没有问题，就可以出售了。因为现在正值夏天比较热的时候，二手空调也比较抢手，所以赶紧调试好，马上就可以进行出售。电源的连接线已经接好了，现在只需要把管路连接上，然后抽真空加氟就可以了。现在管道已经连接好了，简单的做一下测试。连接完以后抽真空就可以了。抽真空还是用我的压缩机改装的打压抽空泵进行抽真空。其实这个抽真空的速度也不慢，像这个小空调一般10多分钟应该就可以。一会儿抽一会儿，看看压力表，如果到负压了就可以了。现在真空已经抽完了，然后接上浮萍。首先排一下这一段管的空气，然后把浮萍头朝下，夹住液体。现在把阀门打开，液体瞬间就加到空调中了。这个时候加的话，不用加的太多，加一点就够用，然后再开机往里加，或者是直接定量加注也可以，因为现在空调管是3米。今天咱们就看压力加氟。现在把空调打开，空调打开以后设定到最低温度，现在室外机已经开始运转了，压力表也有所下降，本来7个多压，现在降到不到3个压了，还在持续下降。这时打开压力表，继续往里加氟，410A 大约加到9到10个压就可以了。加一加，关一关，制冷剂走的特别快。由于刚才加的液体，所以现在转了一会儿，压力有所上升，所以加液体的时候不要着急，升到7个压了。现在空调的氟加完了，细管粗管都接水波，效果特别好。风也很热，压力大约加了10个压左右。这样这台空调就测试完毕，等着明天去给客户安上就可以了。一会儿把制冷剂进行回收，收到外机中就可以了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